能不能给哈罗德当伴友？今天这个见面说明不了什么，得看哈罗德感兴趣的打猎活动能不能安排好。季江源听室友熊伯言说过，华国的枪械虽不像美国那样可以个人购买，在小地方其实也没有那么严格。像熊伯言的老家，民兵手里都有不少枪械弹药，越小的地方管理越松懈不说，拿着枪到山林里打野猪，不叫残害野生动物，那是保护农民的劳动成果。山上的野猪会偷偷祸害粮食，动辄两三百斤的野猪，连壮年男性都对付不了，不用枪去杀，难道让农民自己拿着扁担冲上去啊？杀野猪也是民兵们要干的事，有的地方每年还有要完成的指标呢。拿枪打野猪，弹弓打野鸡，用手雷炸鱼，在乡镇上都没人管。熊伯言讲起来唾沫横飞，尽管戏又咋样，他以前练过田径，就不是一般的书呆子。季江源拿自己在美国时的生活一对比，他听熊伯言说起来也挺感兴趣，不知道能不能让哈罗德满意。熊伯言舔舔嘴皮继续道，那些民兵是不会轻易让我们这些人碰枪的，我还是去年军训时才摸过真枪，那些民兵端起枪不吝惜子弹一个劲儿的瞎打，要说枪法好还得像周总教官那样，一枪能打中弹到半空的毒蛇，这种枪法让熊伯言念念不忘。周成的枪法的确很好，季江源比别人知道的多，周成还是夏小兰的男朋友。他笑了笑道，周教官的枪是对付敌人的，用来打猎是小材大用。熊伯言深以为然，原本军训时对周成不服气，后来被周成那么一救，还没给他们三人上到学校，熊伯言自然是服了。他不过是随口一说，季江源却从周成想到了夏小兰。季江源开始还想暗度陈仓，介绍夏小兰给哈罗德当伴友，年轻学生给美国老绅士伴友是很合适的，但他完全猜错了哈罗德的年纪，三十出头，还有两副面孔，连长城饭店的女服务员都要逗弄，季江源很不信任对方在男女关系上的节操。这样的话，他肯定不能让夏小兰去伴友，哈罗德有什么想法，只能靠他自己去弄清楚了。季江源心里有点别扭，他原本对汤洪恩是避让三尺的，明明也没见过几次面，现在却关心汤洪恩。不，他是出于同学情谊，也出于做儿子的责任，不想让他妈再任性对付夏小兰，绝对不是在替他那个没怎么相处过的亲生父亲考虑。转眼又是周末，这一周连夏小兰都不敢继续浪了，六月底就是期末考试，迎来了大一生活的尾声，越是临近考试周，头悬梁锥刺股的人越是多，有的人记忆力超群，平时没有多用功，全靠考前半个月突击，有的人平时就很认真，考前半个月更是苛待自己。307寝室还有个关于奖学金的约定，拿不到奖学金的要打扫一学期卫生，这把利剑悬在头顶，所有室友都在埋头复习。夏小兰被这种气氛一感染，自然也不敢分心。刘芬从阳城拿货回来，夏小兰也没空回去理货，周成好不容易等到周末又打电话，他自然也没接到。小兰在学校复习呢，说要考完试才回家住，你俩这是吵架了。于奶奶多敏锐的一个人，第一次打电话没接到也罢，过一周打电话还接不到啊。证明夏小兰和周成最近没联系过，要不周成肯定知道小兰忙着期末考试不回家住的事。这一周周成别提多难受了，平时训练和上课还不能表现出异样，这边小兰说等他考虑好，彼此先冷静下，然后就真的不再理他了。亲妈都说周成这苦是自找的，发小也站在小兰那边，周成能对谁说？于奶奶一问，周成就苦笑道，没吵架，就是我之前有件事没做好。于奶奶哦了一声，她才不会帮周成说话，夏小兰比鬼都精，要是不理周成，肯定周成理亏。男人就不能太给脸，要是不治治，个个都蹬鼻子上脸。于奶奶知道周成教养好，那又咋样？该犯错的时候，难道因为教养好就能当没看见啊？刘分出对象，于奶奶是要在后面推着跑，到了夏小兰这里，于奶奶觉得还能往回收一下，她干咳两声道，周成，你们年轻人的事
按理轮不到我来说，我也不是小兰的亲奶奶，不过小兰小小年纪就要养家，能有今天不容易，处的对象你俩还经常不能见面，像她这样通情达理的年轻女孩子不多吧。瞧您说的，小兰把您当亲人，您也是我的长辈，小兰自然是很好的，她在我心里就是最好。于奶奶，我也不骗您，在我心里早把小兰当自己媳妇了，有没有那张结婚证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娶别人的。周成的话于奶奶只信了一半，年轻人的感情肯定很真，周成现在说的是肺腑之言。于奶奶只信一半是因为周成的年纪，二十出头的人说啥一辈子，知道一辈子有多长吗？结婚的夫妻都不一定能白头到老，要不国家的婚姻法为啥准许离婚？周成和小兰要是不成，周成难受个一年两年，于奶奶就算他专情一点，几年不娶，还真能一辈子不结婚吗？周成自己愿意，家里也不会同意的。实话说出来讨人厌，于奶奶到底也不想下小兰和周成分手。周成条件不差，一心喜欢小兰不说，双方连父母都见过了。条件好的对象不好找，家里人还看您讲道理的，那才是罕见。于奶奶都觉得周成家的长辈接受了下小兰就开始护短，给周成加了好多分。再一个，鬼机灵也有被感情左右判断的时候，早早帮周成管钱，现在分手吃亏的还不是小兰吗？按照夏小兰的性格，只要用周成的钱投资的生意，哪怕再赚钱，一分手也会把生意留给周成的。于奶奶提高声音，那你知道他好，两个人还闹什么别扭？小两口私下里还讲究个啥面子？里子比面子实惠，老太婆只能告诉你这么多，剩下的你自己看着办。周成知道他和小兰能不能过这道坎，还要看石家的是怎么解决。石家的是夏小兰是彻底撒手了，关慧娥为了让儿子清醒下，也不打算继续管了。幸好还有个康伟不离不弃的支持，没让周成打光棍，要不周成急也没办法，他现在根本请不到假。魏娟红的想法有问题，周成是不愿意相信的，可事实就摆在他面前，也由不得他不信。卷烟厂的工作是周家帮忙落实的，康伟去替魏娟红跑关系，把他从车间调到了办公室。康伟也是存心想看笑话，不了解情况的人总以为办公室的工作轻松，不用风吹日晒，不用轮班下车间，夏天吹着电风扇，冬天烤着火炉，每天闲着就把工资领了。哈哈，哪有那么简单，不是聪明人在办公室根本混不出头。魏娟红虽然是烈士家属，但总不能别人干活他就抱着手玩吧。康伟把魏娟红弄到卷烟厂的办公室，才一周，魏娟红已经出了状况。马上就是七一建党节，歌颂党的行为谁都不会落下，厂子里的海报和标语都要焕然一新，党员和预备党员有各种活动，不是党员的也要向党组织靠拢。魏娟红刚调去办公室就撞上了这事儿，很是忙碌，画海报、写标语和办板报，这些他自然通通是不会的，同事要找人帮忙，魏娟红一点都帮不上。那别人忙起来，自然照顾不到魏娟红的情绪，主动和他说话的人就少了。他心里也着急，总想快点证明自己的想法没错。康伟帮他从车间调到办公室，魏娟红也想好好抓住这次机会表现。夏小兰和关慧娥都不赞成，周成还是替他办了。魏娟红就知道女人说了不算数，还得男人做主。他也不是一点眼色都没有的，正是帮不上忙就抢着沏茶倒水。夏小兰说过沏茶倒水都有学问，魏娟红只当夏小兰是看不起他，心里没把这个当成一回事。这个活倒是没人和他抢，但办公室其他人都在忙，自然也没人提点他。刚好办公室主任要开个小会，说下厂里的活动，魏娟红就主动去给大家泡茶了。魏娟红加了点茶叶到杯子里，觉得自己放多了，又用手抓一些出来，这一幕被同事瞧见了，主任倒是没瞧见。同事的眼角直抽搐，决定以后魏娟红泡的茶一口都不沾。刚才他还看见魏娟红用手擤鼻涕呢，也不知道洗过手没有，又去抓茶叶。主任讲得唾沫横飞，也口干舌燥。魏娟红泡了茶，端着茶杯把手，还感觉不出咋样，也没说放桌上，直愣愣就递给主任了。
主任也是没反应过来，魏娟红递的茶他就接呗。不过讲到一半被魏娟红的动作打断，主任还是说了句，小魏，以后看见在开会就直接放，哎呦好烫。放桌上还没说完，茶水太满，主任端手里就觉得杯沿烫手。他一叫，魏娟红自然紧张，手腕抖了抖，两人的交接工作没有做好，大半杯茶都泼在了主任腿上。这可是六月份，一年里最热的三个月，主任穿着薄薄的长裤，瞬间被一杯滚烫的茶水给放倒了。五十多岁的男同志，愣是眼角都有了泪珠子，可想而知有多疼。会肯定是开不下去了，办公室的人手忙脚乱，替主任冲凉水，又有人找油来抹。不行，这个伤得送医院。又忙着把主任往医院送，办公室里只剩下魏娟红一个人。这是他调到办公室工作第三天发生的事。主任没怪他，但是看他刚来上班，还是烈士遗孀，怪不容易的。可其他人难免要议论，这个小魏真是，真是啥？真是个烫手山芋，说重了不行，说轻了又教不会。不会泡茶，还不会学吗？把茶放桌子上，是最基本的礼节。别说京城的人这样干，哪怕是乡下，这么直愣愣的人也少见吧。热茶往人手里塞，茶杯把手自己捏着，让别人怎么接这杯茶。烫伤的是主任，能体谅他，办公室迎来送往的，要是烫伤了别人咋办？卷烟厂体谅魏娟红是烈士遗孀，体谅她是小地方来的，刚进厂难免笨手笨脚，可也不能写个烈士遗孀的牌子挂身前，让厂子以外的人也必须体谅她吧。勤快又聪明的年轻姑娘，不知道有多少想干魏娟红的工作，只是没轮上。厂里也没办法，总不能把人给开除吧，现在的正式工作，只要厂子不垮掉，都是能干一辈子的。沏茶倒水是被魏娟红搞怕了，只能把她高高供起来。魏娟红很快发现在车间里是累，但那还证明厂里需要她，现在她不够机灵，文化不高，在办公室每天发呆也是难熬。就像被夏小兰说中了一般，这个认知让她特别难堪。不就是失手一次吗？车间里都允许新人有残次品，为啥办公室就不行了？魏娟红没想明白这个道理。卷烟厂也没因为他把主任给烫了就不给他分房，知道他家情况特殊，到底还是抓紧把分房的事给他落实了。关慧娥不管，周成不可能丢开手，卷烟厂分给石家的房子就是夏小兰说的那个方案，两室和一室各一套，两个房子在同一层楼。厂里福利待遇再好，也不是家家户户都对分房满意，石家这待遇让不少人红了眼睛，大伙能忍着没抱怨还是因为石家情况特殊。电话里康伟就像亲眼瞧见一样，把魏娟红换工作后的表现描述得活灵活现。成子哥，嫂子确实没说错，把不适合的人放到错误的岗位上简直是灾难，在单位上班又不是干个体户，想出摊就出摊，生意怎么做是自己的事，毕竟自负盈亏嘛，谁也管不了。可单位上班那是一个萝卜一个坑，会就是会，不会就老老实实学，一下子要几级跳，这不就出岔子了吗？邵光荣的工作干得多漂亮呀，比康伟这混吃等死的强多了。可现在邵光荣都认为自己学历不够，今年还想参加高考。魏娟红啥都没有，能力不够偏要占着坑，时间长了不仅需要周成一直擦屁股，厂里人能不厌恶他吗？刚进去是新人，其他人能包容，过了几年还是没啥长进，厂里人肯定不会继续忍。魏娟红能静下心来学还好，现在整个人心态都不对，怎么办？周成听了沉默了两分钟才开口，房子的事你还没说，石家什么时候搬家？康伟叹气道，卷烟厂是把房子分配给石家了，我也去找过石大娘，告诉过她这事儿，石大娘倒是满口同意，欢欢喜喜地收拾行李，就是不知道魏嫂子。也不能怪石大娘管不住魏娟红，石大娘毕竟年纪大了，她不仅石凯和石平俩孩子从前生的都夭折了，年纪不小才生了石凯，后来又生了石平。石凯一走，石平靠不上，石大娘要不迁就着儿媳妇，两个孩子将来怎么办？康伟偷偷和石大娘见过两回，对方是很讲理的，虽然大字不识，却不是那种刁钻的老太太。
通情达理，再三说麻烦了周成的照顾，把康伟都搞得怪不好意思。康伟知道周成为啥在意石家是否搬家，周成肯定不能让魏娟红说什么就是什么。要说对石家补偿，最主要的不是魏娟红，而是石大娘，是石凯的两个孩子。实在不行，周成肯定要把魏娟红和石家割裂开，以后还照看着石家，却不再管魏娟红的事。工作是调换了，自己不争气，周成有什么办法？康伟也不能替周成做主，他只能转述自己知道的。再看看吧。周成在电话里含糊说了一句，话锋一转，石家那边你注意着动静就行，还是我上次说的，你尽快来学院一趟，我把东西交给你。康伟答应下来。挂电话之前，康伟干笑两声，问嫂子还没理你吗？周成啪一声把电话撂了。康伟这小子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，故意戳他心窝子，不把石家这边处理好，他哪有脸去见小兰。小兰这回不像开玩笑，比去年他说结婚的那次还严重。周成心里也不踏实，小兰说彼此要静一静，这个时间到底是多久？周成认为自己冷静完了，他现在就像被单方面关了禁闭，不知道小兰啥时候放他出禁闭室。搬家，魏娟红就没搬家的打算。他去看过厂里分配的房子，窄小窄小的，两套房子加起来都不宽敞，还要自己出房租，每个月直接就从工资里扣了。他明明说过不想搬，夏小兰和关慧娥那天嘴里答应的好，现在厂里分配的房子都下来了，如今还不是要逼他搬。要想厂里分房是要申请登记的，魏娟红根本没有去登记过，现在房子都分配好了，厂里才通知他，肯定是夏小兰和关慧娥说一套做一套。魏娟红心里压着火，回到家也没提这事儿。哪知她婆婆石大娘好像啥都知道，在家里把行李都收拾好了。娟红，娘找人看好了日子，趁你不当班，我们把家搬过去，正好你单位的房子分下来了。石家其实没有多少行李，来京城看病的时候没想到会就此留在京城，就每人带了两件换洗的衣服。石大娘做了手术，魏娟红得知石凯是为了救周成才牺牲的，就改变了主意，不愿再回老家。他家现在的东西，锅碗瓢盆啥的，样样都是周家帮忙置办的。反正石家人搬进这四合院，连被子都是现成的，康伟替周成跑腿，那是连蜂窝煤都给石家人买了几百个，日常起居的东西都不缺。现在要搬家自然也简单，把个人衣服收拾好了就行。魏娟红低着头不说话，她这才刚回来，还没开口说过，她婆婆就知道了厂里分房的事。小叔子石平是个傻的，也不可能告诉石大娘，那就是别人说的。别人是谁？魏娟红心里明白着呢。石大娘再三催促她答复，魏娟红逼不过才抬头。娘，他们周家嘴上说一套，怎么做的和说的不一样？我不想搬，说是把他调去了办公室工作，说不定是故意为难他，等着看他笑话。魏娟红工作干得不顺利，脾气也不会有多好。石大娘气得直哭，你怎么这么没良心？人家还要咋个带我们一家人？娟红，你以前不是这样子的，哪里出了问题？别人的就是别人的，不该占的便宜就别占，不欠谁的，晚上睡觉都踏实。单位分的小房子当然没有独门独户的院子好，那小房子是按政策来的，现在住的院子是占周家便宜，石大娘拉不下脸也亏心的厉害。石大娘抱着小孙子态度难得强硬了一回，你要是不搬你就回老家去，厂里的工作也不用干了，我们全家都回去。魏娟红磕磕巴巴，娘，老家的工作哪里有首都好？石大娘却不说话了，心里已经下定了决心，老家的工作肯定没有首都好，这里工作干得好好的，他们自己跑回博通县，哪里还能再麻烦周家？可不来京城，儿媳妇也犯不了倔，死皮赖脸的在京城靠周家生活，不如回老家去。没工作也好，他的眼睛能看见了，一家人还回乡下种地。魏娟红不相信，石大娘搂紧怀里的小孙子又道，你要是不听你就自己回娘家去，想再嫁就再嫁，两个孩子不能带走，我就是吃糠咽菜都要把姐弟俩拉扯大。回娘家去？
石凯出事后，是魏娟红自己说要留在石家的，她真的从没想过要离开。当初娘家人来劝，她还骂跑了娘家人，发誓以后都不嫁人的。娘家人想要工作名额，也被魏娟红给撅了回去，她可把娘家得罪得厉害。石大娘要是把她赶走，魏娟红没有地方可去。厂里的工作也因为她是烈士遗孀才有的，前提她还是老石家的儿媳妇。石大娘要是去厂里闹上一闹，不承认她是石凯媳妇，厂里肯定不会再要她。魏娟红瘫倒在地，扯着石大娘的裤脚哭，石大娘也哭，摸着魏娟红的头。娟红，别人的东西再好，那是别人的，你只看到石凯牺牲了，却没想过他的战友们有多难受。周队长没比石平大多少，他想对石家好，我们不能拖累人家一辈子。石大娘觉得京城可能真的来错了，治好眼睛就该回去的。周队长一家人都好，但快被娟红把情分都糟蹋完了。周成给康伟打电话的时候，魏娟红那边的反应还不明朗。等康伟去陆军学院拿周成给的东西，带来的消息算半好半坏。石大娘说，如果不搬去厂里分的房子，那就全家都回老家，京城的工作也不要了，一家人还是回去种地。这种情况魏嫂子不同意也没用，我来的时候石家那边就在张罗搬家了。成子哥，你看魏嫂子的工作，让石家搬家并不是周成的真正目的，他就想通过换工作和搬家来弄清楚魏娟红这个人。现在的结果周成还是挺失望的，他更愿意魏娟红是个直白的人，哪怕表现出对他的讨厌也比现在强。现在什么样？周成一言难尽，反正和魏娟红写的两封信不同。两封信里魏娟红的口气小心翼翼，很忐忑地表明自己的想法。真实的情况呢，他没有小心翼翼，而是无声的强硬。难怪小兰会因为这件事来吵架。周成的眉头一皱道，现在不换了，卷烟厂也不是我们谁开的，让他在办公室先干着，做得好不好也是魏娟红自己求来的。办公室普通文员的工资根本没有车间的一线工人高，魏娟红自己乐意，谁也把他没办法。康伟的意思，魏娟红在办公室做得很吃力，然而周成没有要帮忙的打算，他倒要看看魏嫂子还会不会写信来。不等魏娟红自己开口相求给他帮忙换工作，他只怕还会多想。就算魏娟红再写信来，周成也不打算和他直接联系，以后有事还是得和石大娘说。石大娘连扫盲班都没上过，真正的大字不识，却比魏娟红明事理，这样他是不是就找到小兰说的底线了？周成把江岩给的材料给康伟，你把东西交给我爸，剩下的事就别管了，他看了应该会和我联系。康伟一脸懵逼，什么东西这么重要，喊他来就是跑腿的。康伟还以为周成有事交给他办，结果是让周国斌处理，那必然不是小事啊。这你别多想，是潘三哥以前的事，你不适合参与。让康伟查也查不出啥，康伟手里是有点钱，却没有能量干这件事。当初江家把事情压下，过了这么久的时间，想必痕迹都抹干净了，周成只有让自己亲爹去查，看看能不能翻出点有用的东西。康伟不仅没有人力可用，人还年轻不经事，判断力不够，说不定就跳入了江家准备的陷阱。潘三的事都过去那么久了，康伟还以为周成早就放下了，现在看来周成还耿耿于怀。可周成一直没提，忽然又交给他这档案袋，里面装的啥？难道是对潘三哥有利的证据？康伟面色古怪，成子哥，你让我不参与我都听你的，你总不会害我，不过你这东西可别是牺牲了美色换回来的呀。哪有那么巧啊，沉寂了那么久的事忽然又翻出来，联想到上次看到江岩，康伟不得不多想。江岩那妞像个跟屁虫一样，程子哥到陆军学院进修，他也要追来，好端端的陆军学院还搞啥女学员能上的通讯班，说不定都是江岩故意接近程子哥的手段。康伟根本不信江岩嘴里的兄弟情，女同志和男同志做啥兄弟？周成听了不对味儿，道，我发现你现在完全站小兰那边了，你还记得自己以前怎么说的吗？
康威脸一红，前年刚认识的时候，他劝橙子哥别太认真。可83年的老黄历咋能85年又翻出来呀？认识都快两年了，康威哪能不知道夏小兰的人品？小兰嫂子当然再好不过，带着他做生意赚钱，出车祸的时候为了他，对着港商也寸步不让。夏小兰这大嫂当得称职，用真心待他，他当然要替夏小兰考虑。江岩那妞屁颠颠的追到了陆军学院，橙子哥还得在学院待一年多，朝夕相处的，万一有个疏漏被江岩给得手了，康伟愁啊。橙子哥不会做对不起小兰嫂子的事，可橙子哥长得太帅了，像一块香喷喷的唐僧肉，总有女妖精在虎视眈眈。康伟梗着脖子，我以前说啥了？我啥也没说，反正你要小心江岩，瞧他哥江武的臭德行，江家的家风有问题。周成都快被康伟给气笑了，行了，赶紧滚蛋，这里面没你的事，你要闲得无聊就替你嫂子多分担点，你们在彭城的生意要看着吧，别让他刚考完试又要去管建材店，他和刘叔接了酒店装修的工程，要做的事情可不少。不是夏小兰闲不下来，是他摊子铺开的大，华清大学的学业就牵扯住了他的大部分精力，剩下的一小部分夏小兰要分给蓝凤凰、 Luna 建材店和南海酒店装修四个地方。蓝凤凰现在基本是刘芬在管，建材店有白珍珠， Luna 则是陈希良顶着，周成估摸着这个暑假他媳妇会重点关注南海酒店的装修工程。车祸已经超过四个月，康伟也不至于一直要在京城闲着，能帮忙搞建材店那边，小兰会更松快。康伟也是这样想的。邵光荣最新学业基本上没问过建材店的事，他这几个月在休养，也没去过彭城。刘勇也不用说，远辉的业务都忙不完，能给建材店带来不少生意，还能要求更多吗？至于夏小兰，一早就说好了，他只管制定大方向的发展方针，让他去盯着建材店每一笔生意也不可能，华清大学可不会同意他频频请假做生意。只有康伟是最闲的，他也的确该去帮忙了，毕竟安家建材的第二家分店都要开张了。康伟立正敬礼，保证完成首长交代的任务，脏活苦活我抢着干，让小兰嫂子轻松等着赚钱。皮一下很开心吗？周成踢他一脚，不，少扯淡多做事，滚吧。康伟拿着材料准备圆润的滚蛋，谢云不让他开车，他觉得很不方便，来一趟石家庄还要请人载他过来。临走前，康伟听见球场传来一阵高呼声，有人在大声叫着江岩的名字，好像是对方进球了。进球就进球呗，就像刻意刷存在感一样，要吸引橙子哥的注意吗？人都有亲疏远近，康伟先入为主站了夏小兰这边，对江岩的出现很警惕。六月底，夏小兰考完最后一门，走出教室的时候，她的大一生活就算结束了。土木系的考试安排和建筑系不一样，杨永红昨天就考完了，现在连行李都收拾好了，就等着买车票回冀北省老家。杨永红还和夏小兰打趣，你要去看周教官吗？记得你说他在陆军学院进修呢，你要是去我就等你。平时不能见面，考完试放暑假了还能不见啊？夏小兰却摇摇头，暂时不去，等我再去冀北省一定去老大你家拜访。杨永红也没多想，每个人有自己的安排，他就是随口问了一句。307寝室杨永红，有你的信。正说着，女生楼有人从传达室回来，顺便带回了杨永红的信，还道掉桌缝里了，得有小半个月了吧。却是杨永红家里写来的信，眼看着期末了，传达室打扫卫生才把信从桌缝里清理出来。夏小兰不敢打搅他，赶紧看看是不是家里有事，别耽误了。杨永红家里是很少给他写信的，邮票也要花钱买，知道期末要放假就更不可能浪费这钱。再说他父母不认识几个字，有事都是杨永红弟弟妹妹代笔。杨永红心里也着急，该不会是家里出了啥事儿？要是没看见信耽误了，岂不是一辈子的遗憾。手忙脚乱地拆开信，杨永红脸上浮现了喜色，过一会儿又犯了愁。老大，咋回事？真是家里出了啥事儿？杨永红叹了口气，我弟今年20岁，
家里要给他定亲，女方是镇上的中学老师，我过年那会儿见过一面，瞧着还行，也没嫌我家穷。梁永红复读了三年才考上华清大学，开学那会儿大家比过年龄，他今年23岁，比他弟弟大3岁。20岁的男青年在乡下是该说亲了，不是所有男人都是越大越吃香，在城里还能说先拼事业，在农村有啥好拼的，年纪大的男青年没结婚只能是一个原因，穷的没钱娶媳妇儿。好好一件喜事，杨永红却叹气，夏小兰就猜是经济上有压力，老大是不是钱不趁手。杨永红挠了挠脑袋道，可不是吗，女方家里要四大件，还要200块钱给女方家的哥哥结婚用。钱的事先不说，四大件并不是很过分，要说70年代没有几个农村家庭能掏出这些东西，到了85年的眼下，分田到户让部分农村家庭的日子好过不少，自己养鸡养猪也没有数量限制，一些家庭也慢慢攒下了家底。但杨永红家不一样，他家是特别穷的。城里有些地方已经兴起了新的四大件，黑白电视机、电冰箱、石英手表、收录机，要把这些东西都置办全起码要3000块。夏小兰估摸着杨永红未来弟妹家要的是老四大件，手表、缝纫机、自行车和收音机，这些东西加起来倒是不算贵，不会超过800元。当然夏小兰觉得不贵，杨永红家里掏不出这钱有啥办法。老大还缺多少？杨永红打断夏小兰的话，小兰，我不找你借钱，我想问问你店里还招不招人卖衣服。都说大学生是天之骄子，能考上华清大学的更是让四里八乡都羡慕。杨永红知道要不是他考得好，镇上当老师的女方也瞧不上他那高中毕业在家务农的弟弟。杨永红弟弟去年也过了专科线，按说还能继续念，但杨家缺劳动力，专科和杨永红考的华清大学比起来分量太低，他弟弟自己坚持不复读回家务农去了。这些事杨永红都没在寝室说过，他家里穷却有自尊心，不愿意卖苦，听出夏小兰有主动借钱的意思，杨永红赶紧拒绝了。借钱不需要，如果小兰家服装店还招人的话，杨永红想自己去赚点工资。夏小兰马上反应过来了，问你暑假要留在京城。杨永红重重点头，回去就帮忙干点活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帮我大弟把彩礼凑够。小兰你别为难，你家店要是不缺人，我就想别的办法。反正他都不缺力气，留在京城碰碰运气，看看能不能打2个月零工。大学生的身份有时候很值钱，遇到这种情况好像又没啥了不起的，杨永红也没觉得自己有啥身段不能拉下。夏小兰沉吟了一会儿，老大，服装店就算了，你去干这个钱是赚了，却浪费了2个月时间，我知道你连放假都是手不离书的。杨永红没着急，他知道夏小兰还有下文呢。果然又听见夏小兰问他，你弟弟身体怎么样，干活没问题吧。杨永红一头雾水道，不缺力气，你看我体格就知道了，我们家的人个子都不矮。夏小兰心里就有数了，能考上专科智力上绝对没有缺陷，没道理农林工会的事杨永红弟弟学不会吧。你给家里拍张电报，问问他愿不愿意去彭城打工，暑假2个月，他要是干得好，能把四大件的钱都凑够，老大你要是不放心和我一起去彭城，我也有工作要给你做的。华清土木系的弄去服装店当导购真的是浪费。杨永红学的是哑巴英语，但能考上华清可比一般人强多了。学土木工程的杨永红数学还特别强。夏小兰拐工杨到远辉干室内装修设计，以夏小兰这个钢铁直女的想法来看，学美术的真的是中看不中用，没成有名画家之前先把自己饿死岂不是白瞎了，所以拐工杨转行夏小兰一点都不愧疚。彼此是各取所需，工杨图赚钱，夏小兰是给他就培养个设计师。轮到杨永红这里，夏小兰可不敢耽误对方的前程，装修能培养，土木系教的夏小兰自己都不懂，但偶尔有个实践的场地让杨永红干点兼职想来也没有坏处吧。杨永红是很信任夏小兰的，小兰说给他弟找个工作
那就不会糊弄人。杨永红使劲抱了下小兰一下，小兰，谢谢你，我这就去给家里发电报。啥愿不愿意去彭城打工，家里穷得很，他大弟是特别懂事的性格，为着他自己结婚，不可能不愿意。